你是什么问题啊？我左膝关节疼，但是你躺上我看看，有点肿。就是吧，就是我一坐车一动那个膝盖骨动弹，这大个筋蹦蹦跳。正常的，每个人这个盖子都会跳的。不跳啊？你自己太关注了，这个也跳，怎么会不跳的？你看这个也在动，只是有点响，这个有点咔咔咔响，这个没有响，这个呢有点响，哎，那现在又不跳了，对吧？那现在跳，这个不叫跳，这个是响。好了，起来吧，没事，没大问题。你的髌骨啊、软骨啊都没有大的问题，你就正常走，胆子大一点，肌肉练练，不要怕痛。你先吃一点氨糖啊，不行吧，打打针啊就可以了吗？这个年纪到了50岁，很多年纪蜕变都是这样的。